神奇柠檬水。好，主要这成分就是柠檬，啊，还有咱的无患子萃取液。那我咱买物件拢一定爱看伊的成分，你就会买得很安心，用得很安心。无论是水蜜桃，无论是咱的可能皂苔，啊，这是咱的北提亚鲁的物件，通通都可以。还有冲澡的莲蓬头，蓬头都可以。洗得很干净，有一些呢，它的那个水龙头真的是有很多的水垢。对，你翻过来看，会不会发现怎么白白的都是水垢卡在上面？对，所以就用这个来洗，神奇柠檬水真的很好用。先喷一喷之后，静置大概10分钟到15分钟就非常好用了。10分钟到15分钟，你再用水冲一冲，你都唔免撒上乳啦，你敢怎样？你那乳很累啊，手还变粗。对啊，而且我们都是上班族，我们真的很累，我们回家根本不想要乳啊，好累哦，妈妈，你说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就是研发这些好新肤，找不到好做事的东西。知道锅碗瓢盆可以用吗？如果有水垢可以啊，有水垢的都可以。因为现在听茶，那个茶垢啊，妈妈都用很久了，那改喷喷呢？对啊，吼，对啊，然后就可以静置10分钟到15分钟。对对对，因为我们用的柠檬酸是食品级的柠檬酸，对，所以是 OK 的。嗯，神奇柠檬水，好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豆娘。有。啊，来，大家拢看你爱用恁家的物件，你无甲大家。谢谢。啊，欢迎大家来切图。欢迎来切。